在2025年11月26日，地点在香港大埔区的鸿福苑。那天香港特别干燥，风势大的像刀一样刮着楼宇外墙。天文台早上挂出了红色火灾危险警告，说当天火灾风险极高。但没人想到，几个小时后，这里会发生香港回归以来最严重的一次5级大火。这场火连续烧了43小时，7座大厦陷入火海，至少146人死亡，还有150人失踪。而更让人心痛的是，人们后来发现，这不是一场突然出现的灾难，而是一场在暗处积累了10几年的火。下午2点51分，有人看见鸿昌阁的低层外墙冒出火光。一开始大家以为只是施工材料起火，因为当时整个屋苑都在做大规模外墙维修，8座大楼全部被竹制脚手架包住，外面一层绿色防护网，每个窗户还被发泡胶封死。火最先烧的是那个防护网，一接触到火，整张网像被点燃的油一样往上卷，火焰一路冲上去，烧到发泡胶温度瞬间让窗户玻璃爆裂，火直接冲进室内。不少居民说，整个大楼里根本没听到火警钟声。有人是在群组里看到消息，有人是被邻居敲门叫醒，还有人甚至不知道发生什么事，打开门的瞬间就被浓烟推了回来。更可怕的是，脚手架和外墙之间形成了一个巨大的烟囱，热空气往上冲，火势也跟着往上爬。不到1小时，火已经从1座楼蔓延到5座，最终7座大楼都陷入火海。唯一没完全被烧的宏志阁，其实外墙也被火舌舔到了，只是刚好被及时扑灭。消防后来发现，风把烧灼的竹屑吹得满天飞，像无数小火种不断落到其他楼的脚手架上，让火势进一步扩散。那时的场景，用居民的话来说，就是整条走廊像地狱一样亮。如果只是风大天气干燥，不可能让一片火势在1小时内吞掉7栋楼。要理解这件事，我们得从3个关键因素讲起。维修期间，为了防止灰尘和砂石打破玻璃，承建商用发泡胶把所有窗户封死。但发泡胶是高度易燃的材料，遇火会迅速助燃，一旦外面烧起来，热度会让玻璃破裂，火就直接冲进屋里。这也是为什么很多居民完全来不及逃。理论上，防护网应该是阻燃的，劳工处的守则写得很清楚，棚网必须阻燃。但问题是，那只是指引，不是法律，不按做不违法。有些承建商为了省成本，选择便宜但不阻燃的普通网，而鸿福苑使用的棚网后来被质疑有问题，因为媒体去查它的质检报告，发现编号在官方数据库里根本查不到。脚手架贴着外墙，围成一条垂直的通道，一旦底层着火，热空气往上冲，火势就像被吸着一样往上升，再碰上当天的大风火，被吹得像喷射一样一路飙升。这3个因素一起运作，就成了一个完美火场环境。下午3点02分，第一批消防员抵达现场，10几分钟后，火警从3级升到4级，再到5级，温度高的让消防员无法靠近部分楼层，脚手架不断掉落燃烧的竹屑，烟雾浓得伸手不见五指，现场还能不停听到爆炸声。全程动员后，总共投入超过1200名消防员，300多辆消防车，使用无人机监测火势，还把数百户附近居民紧急疏散。尽管如此，大火依然反复复燃。鸿昌阁在27日晚上再次起火，鸿道阁28日凌晨也冒出火光，一直到28日上午10点18分，消防才终于宣布火势大致受控，整整烧了43小时。截至11月30日，146人死亡，79人受伤，150人失踪，其中包括7名印尼籍、1名菲律宾籍家政工、1名37岁消防员殉职，另有11人受伤，45只动物死亡。多数死者都来自火势最猛烈的鸿昌阁和鸿泰阁。医院表示，大部分伤者严重吸入烟雾，必须在 CU 留医。这是近100年来香港死伤最惨重的火灾。我们知道，在这样的环境中，那失踪的150人几乎没有生还的希望。就算很多地方没有着火，但那些有毒的浓烟可是无孔不入，几分钟就能让人窒息而亡。鸿福苑在香港是一个老屋苑，落成于1983年，共8座大楼，近2000户，4000多人居住，其中40%是长者，行动不便。这场火灾之前，鸿福苑正在进行一个庞大的维修工程，预算高达3亿多，几乎完全由住户承担。承建商是鸿业建筑工程，但他们的过去记录很不理想。
3年内至少10次被控违反安全条例，曾被停止续牌，曾在其他工程被纪律处分。居民从施工开始就一直投诉，怀疑造价被抬高，怀疑偷工减料，担心棚网不阻燃，担心有人吸烟乱丢烟蒂，甚至有人怀疑消防警钟被人为关闭。居民想依法重选管理层，但会议多次被阻挠，直到2024年9月才成功换届，那时工程已经开始。换句话说，这个屋苑早就被各种问题包围，居民看见危险，但没机会阻止。这场火灾之后，网上出现一个很大的争论，到底竹脚手架是不是罪魁祸首？有人说竹子易燃是火势蔓延快的原因，也有人说竹子本身其实不易点燃，真正的问题是棚网和发泡胶。一些工程专家认为，竹子燃点低，但不至于像汽油那样烧，关键是棚网没阻燃以及发泡胶把火带入室内，还有强风造成飞火到处落下。香港前天文台台长甚至说竹子是无辜的，真正易燃的是棚网和制度。但为什么大家会吵成这样？因为竹脚手架在香港是一种传统文化，被视为城市象征之一。然而中国大陆早就全面改用金属脚手架，这让讨论瞬间变成了一场传统 vs 现代，香港 vs 大陆之间的意识形态冲突。火灾失控的原因本该是技术问题，却被政治化了。讲到这里，我们必须面对一个问题：为什么一个现代城市会容许外墙被大量易燃物包裹？答案跟制度有关。一、棚网阻燃标准只是指引，不阻燃也不犯法。于是，一些承建商为了省钱用普通棚网。2、外墙维修属于次要工程，监管松，不像大型建筑工程那样严格，很多时候靠承办商自我申报，结果就出现纸上合规，实际不合规。3、业主没有足够权力制衡承办商，投诉被拖延，会议被阻挠，工程照样进行。4、结构性腐败与投标问题。廉政公署后来拘捕多名工程顾问、承办商负责人，调查是否存在串通投标。甚至有人说，全港外墙维修行业早就形成了大茶饭团，长期围标抬价，压缩成本，再把风险转嫁给居民。鸿福苑只是其中一个最极端的例子。火灾后，整个香港社会陷入巨大的悲痛和愤怒。政府开设庇护中心，医护、义工、教会、社福机构纷纷支援大批市民，连夜捐物资，开车接送灾民，大补超级城，通宵开放多家酒店提供免费房间，整个网络自发建立平安表。同时，在官方与民间之间也出现了紧张与不信任，有义工被要求离场，引发争议；有关注者因涉嫌煽动被捕，大陆媒体与香港舆论出现巨大冲突，竹脚手架被政治化，有官媒发布不当影片，引爆民愤。火灾不仅烧毁了大楼，也把社会深层的裂痕照得清清楚楚。这场火灾看似突然，但实际上是几十年累积的结果，它是一层又一层叠出来的危险。外墙维修行业的乱象，制度空洞，监管不足，借指引代替法律，投标制度问题，居民权力薄弱，承建商偷工减料，易燃材料大量使用，大风与干燥天气，警钟疑似失效，逃生困难，层层封闭结构。所有因素像多米诺骨牌一样排在一起，只差一个引火点。而那个引火点在2025年11月26日的下午出现在鸿昌阁。鸿福苑不是突然着火，而是被点燃的。点燃的是工程漏洞、监管疏忽、制度疲软，以及那些被忽视的警告。这是一场本可以避免但没人真正阻止的悲剧。它让香港看到一个赤裸裸的问题：火灾不是天灾，这是人祸，是一场在过去10多年间一点一点堆出来的火。而现在这把火终于烧到了每个人的心里。关于火灾逃生，中国内地也好，包括香港也好，都应该向日本学习一下。日本这个国家，因为它是自然灾害比较频生的国家，所以他们在防灾方面确实比较先进。就比如说楼宇，这次香港出事的这个楼宇，它从2016年开始就已经通过了大修方案，但是到2024年才开始实施整个大修，拖了8年。为什么？我猜就是收钱不容易，16万到18万，你想想，很多家庭短时间根本就拿不出这么多钱。而日本早就杜绝了这种情况，他们在这个楼的全生命周期过程中间，会计算出每隔多少年要进行小修，每隔多少年要进行大修的预算。一开始你在购买进入这个楼的时候，都会明确的告知你，这些修缮的费用是从平时每个月收管理费的同时，就要收一笔同时的修缮基金，而不是到大修的时候再去收。
这2笔钱是分别交纳的，到了20年或者30年进行大修的时候，需要更换维护的时候，自动就换了，不需要临时去筹措这么大一笔钱。第二个方面，日本这些楼宇在防地震、防火灾方面的设施建得确实是好。在2021年的时候，东京都就发生了一场公寓的火灾，结果没有一个人死亡。为什么？因为日本的这些楼宇都配有一个紧急的消防电梯。这个消防电梯它就有自己的独立电源，就算着了火，它也可以独立运行，消防队员就可以直接到着火的楼层进行灭火。结果那场大火一共只有2个人受轻伤，没有1个人死亡。而且日本的楼宇只要超过11层，它就必须设置防烟防火的专门的区域。但是我们对比一下香港这样现代化的城市，号称东方之珠的国际大都会，一个31层的楼里头竟然没有避难层。很多细节就可以看出一个国家现代化的程度。什么细节？就是当一个城市在突然遭受灾难的时候，面对灾害的那种应对能力。这种应对能力不是说你临时可以练出来的，而是过去所有付出成本，在这个时候就能体现出政府为人民付出的成本有多高了。